六波神用空不空？一颗炎光色非色。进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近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礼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气急安居时潇洒。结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液，既能结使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稀世耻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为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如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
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且三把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阿奇劫。一切数迹非数迹，以五灵劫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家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由人。亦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熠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殊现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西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业狂施功，跟进法中悉捏贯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病亦医王真得矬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遗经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
子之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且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唯见螳螂能拒测。大象不由一兔尽，大物不积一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经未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鼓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
十扣，一扣再扣，三扣四扣五扣六扣七扣八扣九扣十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张春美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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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。